浙江本市的车还有一个最为在意的问题，叫什么问题？叫做你挂档的时候，它会出现空这个间隙的感觉。很多的路虎、揽胜以及揽胜运动版，特别是这一代的，都会有这个问题。那么这个问题怎么处理？这个问题经过大叔的检查，它是由于分动箱的内部间隙大的导致它挂档的时候传动部件间隙过大，从而导致的异响。那么现在开始欣赏一下我们如何去更换它。路虎车的这个问题，其实它并不是什么东西故障，而是传动系统的结合处出现了老化磨损而导致的这个异响。那么如果你有买二手路虎车，一定要请专业的人士，不管是从静态的验车或者从动态的验车，都要帮你做一整套的完整验车方案。不然的话，你有可能买了一台车之后，会让你哐哐修冒烟。